曾是賞花追落英，卻無細雨他方晴。葉下無聲無蹤影，誰道黃昏也有情。這首詩描寫了一段從熱切追求到物是人非，最後在孤寂中體悟慈母之情的心路歷程。他運用了典型的古典意象，花、雨、黃昏，營造出一種惆悵卻又帶有自我寬解的氛圍。以下是分句解讀，詩詞逐句解釋。曾是賞花追落英，回憶往昔，過去曾有過一段熱衷於追逐美好事物的時光。落英，凋落的花瓣，這暗示詩人追求的並非只是盛放的繁華，也包含呢一種感傷的美學，或是一段已經逝去難以挽回的情感，卻慕細雨他方晴。事與願違，自己在這頭頂着細雨，獨自奔波，而心中向往的他方卻是晴天。時空隔閡，這句話隱喻了追求過程中的徒勞與孤獨。你所在的環境與你渴望的目標存在住無法同步的落差。葉下無聲無蹤影，幻滅與空虛。當真正去尋找時，原本以為存在的蹤影已消失在葉下。靜默的失落，這裏的無聲加重了冷清感，表達了一種尋覓無果、繁華落盡後的孤寂。誰道黃昏也有情，心境轉向，這是一句反潛或感嘆，在人生的黃昏時刻或時間上的傍晚，原本以為只剩殘局，卻意外發現黃昏本身也蘊含着一種深沉的情感、遲暮的慰藉。縱使錯過了花期與晴天，黃昏的靜默與哀愁，未嘗不是另一種心情的體現。